我是公关列车长。112年哦，1月19号，这个是同安渡船头，对，这是金城的同安渡船头这边。然后20:46首拍的是，有没有看到远处的金门大桥啊？真的很漂亮哎。对啊，难怪，因为我原本想说搭公车经过，就是搭公车反而比较安全，然后又舒服的，然后经过金门大桥。结果今年，没办法，这是抱歉，如果有点糊掉，你们要见谅，真的。我尽量弄那个很清楚给你们，我好去讲。然后很可惜的是，今年没办法实现啦，对吧？其实原本晚上想要搭公车，对吧？但是我朋友就建议说，还是走了过去比较好一点。但是你也知道很冷，真的很冷，对吧？所以我就来同安渡船头拍摄这样的画面的，给你们呈现，给台湾的认识我的人这样观看，对吧？谢谢各位。如果下面干嘛？咱们多多订我们的酒。真说夜晚的金门大桥真的很漂亮，对吧？彩色的。如果喜欢片干嘛？咱们多多订我们的酒。我慢慢拉近哦。好，反正你们有看到吗？就像这样。然后我个人是觉得还蛮开心的，对吧？因为自从我100出头离开之后，金门大桥就继续盖，就开始盖了，盖到对吧？上一年底才真正的完工这样，然后现在通车了，对吧？虽然我没有参与它的过去了，它的成长来的，但是呢，过去真的也不一样，对吧？因为之前真的没有这座大桥的时候，整片都是海大海，对吧？20:47，好了，我要大家赶快回民宿了，我要去弄我的东西了。我今天还买了一些东西，我赶快弄。谢谢各位大家，拜拜。